听闻佛法，离苦得乐。在生命电视台，接下来请收看海涛法师般若讲座。一切就好，破病嘛好，病嘛好去啊！这个就是佛法的根本。外在的世界，所有的人事物，是你内心的显现啊！所以我们拜三昧水忏，重点就是要超越痛苦。但是所有痛苦来自于造恶业。所以悟道国师把我们各种的身口意的写得很清楚，但所有的造业来自于各种不一样的烦恼啊，那所有的烦恼来自于我们对内心的不了解，无明。刚刚讲这个来，对自己不了解啊，所以彻底的认识你自己，你就认识了佛陀啊。
所以一定要想尽办法去回光返照啊！所以看佛像都是看自己啊，所以要想尽办法去了解。好，这道规定啊问题，我先把它回答完。他说他的一些狗被毒死，还是有时候被咬死，或是安乐死。这个世间，就算你的孩子去打，那是你同爱的狗仔去害死。对我说的，马靠的一切世界业报，那不过是我们的心所限，那也是我们的烦恼的业所得到的一个业报啊。所以首先你要安顿自己，那我最爱的变化了，死亡了，那你一定要先接受业报，你讲接受无常，接受因果，安顿自己的心。那你能够安顿自己的心的时候，那你才能够超度对方。也就是说，一心念佛，我们的心平静了，然后我们求佛菩萨超度他们。你讲阿毗迦当伽。哈夏萨玛哈，妈妈古林萨美达，唵瓦西波罗摩尼梭哈，阿弥陀佛，接引众生、动物、亡灵同生净土，阿弥陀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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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阿啊，因为到底谁伤害他，或是他好可怜，是可怜。我们也很可怜，但是这个可怜要断除这个可怜的因，那就是轮回，所以来自于业，多功来自于烦恼。所以这个时候我们更要非常平静，叫一心念佛、诵经、持咒、观想极乐世界，来帮助对方。但是各位听到我讲到现在，如果你没办法帮助你自己安定，你只会伤害对方。你的儿子不听话，在那边赌博啊，打电动玩具啊，你的老公晚上不回来啊，啊，在外面吃喝玩乐啊，你气得要命，你反而把对方让他做得更不好啊，让他做得更坏，因为是你的动机。比如说一个人患病了，得癌症了，他们经常问我说，师父到底要不要化疗，已经很痛苦了，到底要不要化疗，师父你决定。你看那个球都丢给我啊，我都会演戏，我怪我啊。但是我只跟他说，如果是我医生说我末期了，很痛苦了，我不会再接受化疗了，因为这个身体有它的因缘，那这个身体会被我的心影响。也就是说，不要跟他打仗，不要跟他抵触，不要跟你的身体抵抗啊。所以我们要做的是，当然医生的建议我们都可以接受，但是在你平静的，就说我如果化疗好起来很好，我如果化疗我往生我也可以接受，那就可以。但是他们给我的问题是一种怕，我说你得惊，那这样就这个决定什么都不对。你现在我不是叫你要不要化疗，不要化疗，我是跟你说心平静接受，这是我的因缘果报。特别我们修行了，修行是修心理还是修身体？心理，对不对？既然谈到死亡了，那心里念佛清净思维佛法，自然因缘会成熟啊。但是你心里一担心一害怕有压力，假设没有嘛不好啊，因为你这个不安定的心就一直在制造他的痛苦，让他更严重。所以我想肉体也好，人际关系也好，夫妻相处也好，
今天你先生已经有外遇了，你太太不理你了，你更要安定。你不安定，事情更糟糕。那最坏的打算是你可能会离婚，但是如果说离婚你都很平静不生气的话，不见得会离婚，因为离婚对你也好，在一起也好，你还都可以接受。以及你栽干不栽啊，你啊，对不对？你不知道天下没事啊，你知道他有，那你气得要命，那只是一个感觉嘛。所以你只要很冷静的去想这个事情结果怎么样怎么样，想不清楚。当然咱想不清楚边了，念阿弥陀佛，念观世音菩萨加持我们不安定的心，可以了啊。所以让我们的心安定，因为心安定来处理什么事情都很安定。所以修行各位一定要借过外境的纷纷扰扰来修行，修行千万不要说我修行就是为了要健康，为了要安定，家孙平安，这个叫有所求。所以佛陀还是要叫你再念下来，接受一切，体悟无常，不主宰一切，随缘自在。所以外面的变化一切，你心里不要随它变。那我们心里要保持一个正确的念头，那这样来处理你的自己身体的问题。因为身体生病了，也是因为你起心动念所造的业。那如果你要各位拜三昧水忏，就要把这个业消除掉，但是暂时的。但是如果你还在起心动念贪嗔痴，那还不是继续发作。就像一个人说啊，叔，我这里情债债主敲多啊呗，往敲多啊，啊说了嘞，后边过来等你，因为你还有那个念头想要去追求这个，你还有那个念头要报复要生气。那不一样时代有都有这很多一样的共业，对不对？他就马上又来排队了。当然我们还是要超度他，对他跟他忏悔，但是根源在你的心态。所以各位一定要告诉自己，当我起烦恼的时候，忧虑的时候，或兴奋的贪欲的时候，你都要冷静一下啊。你有没有看到这些看你烟斗都出了啊，你已经嫁了啊，你已经娶某了呢啊。所以你有没有看到生气，你就要骂呢啊。你要看到这个世间很多东西很不满，你就批评。我们不是说批评，我是关心他，讨论怎么样让他好，那这个动机可以，对不对？但是如果你已经有一个念头说我就像搞选举一样，我喜欢这个我不喜欢那个，你有对立的，错了。不管你站在哪一边都错了，如果你站在两边为两边考虑，那就对了啊，那个动机，然后你去做的事情就不会错。不然有些人真的是很认真却投资错误，很认真的经营家庭啊，却家庭不圆满，很认真的在吃东西吃素运动啊，却生病。好，那就已经生病了，那你更要冷静冷静。因为修行的重点在哪里？心态。所以那你要掌握你的心态，不要去控制外界这个东西。你的儿子不听话，因为你也很不听话，你也刚好修吐，你儿子怎么会听你话？那你应该改变你的态度。所以如果你问我，我儿子不听话，那你先听师父的话啊，讲一就一，讲二就二，对不对？那你儿子就会听你话啊，因为师父的话在告诉佛法，哎呀，这个我们要忏悔啊，对不对？搞不好你儿子上辈子是你爸爸，怎么可能爸爸听你的话？这是一个业报。所以你现在也是安顿你的心，然后呢你爱他，那你为什么要爱他啊？那你既然爱他，你讲话就要好听一点，站在他的立场，不要对立，不要认为说你要听我讲，
啊，哪一天？那天我们在香港有个小朋友，才五六岁，他举手和抽签，他有问题要上来，他上来问什么？师父，请你跟我妈妈说，我什么？意思说他跟他不能沟通了。小朋友才五六岁，我跟我妈妈不能沟通。你老不把就跟他讲啊，我儿子说不能跟他沟通，他妈妈不了解他，他讲话很安定。我觉得这个小朋友他也没有哭，对不对？他讲出他的感受。那我们做大人的来怎么处理这个事情？当然妈妈是爱他，你要好好读书，你要读英文，你要去学钢琴，对不对？啊，妈妈就把自己的希望给他压力建立在他身上，小朋友就不自由了，不快乐了，他没办法享受他的童年，对不对？所以我想在这一点，当然我们就跟他妈妈聊一聊，小朋友已经讲出来了嘛，对不对？所以观音菩萨叫什么？你讲学习倾听者啊，那来去听听对方，当然你也可以表达你的想法，千万不要自己用自己错误的想法去下决定，去判对方死刑，这一点是不慈悲的。再坏的人，阿弥陀佛都要度他。只是我们觉得很惭愧，佛陀的教法就是叫我们能够把黑暗的变光明，把不好的变好，我居然没办法。所以各位要在对方的错误痛苦找到你自己的问题在哪里，你不能一直把问题归罪在对方啊。所以你的儿女不听你的话，你的先生不能跟你沟通，你的太太不跟你讲话，你要检讨自己，反省自己，改变自己。所以最近有一个菩萨问我说，他先生去关了五六年要出狱了，然后呢之前夫妻关系不好，如何如何，先生有外遇等等等等，他现在要出狱了，他要怎么办？会不会回来他继续对他不好，继续浪费钱，怎么样怎么样？问题我跟他说，你先生会如此，问题就在你身上，你爱他的方法错误，他喝酒找你了，你就认为他不是人，对不对？你骂他，你伤害他，你先生没打你已经不错了，他自己错他也不好意思，对不对？然后呢犯了法抓去关，那你现在回来了，你要如果你还是用过去的方法对待他，你先生会变本加厉怪你。如果你现在回来了一个崭新的自己，因为你学佛了嘛，佛教我们包容啊，智慧啊，爱啊，原谅啊，慈悲啊，谦虚啊，卖谁谁脸嘛，卡求呀，啊，他告诉你很多这些方法，你改变了，对方，哎呀，先生会眼睛一亮哦，对不对？你改变了，他就会改变，关系就改变了。所以佛法跟我们讲得很好，你的心可以改变一切，你可以影响一切。外在的不好是我们内心的显现，所以不要担心哦，啊，不要有压力，放松。但是回归佛法，回归佛法，释迦牟尼佛怎么说？阿弥陀佛怎么说？以这样去面对事情。所以各位听我这样讲，并不是说我懂，但是我了解佛教的原理。如果你问我任何问题，我都是站在佛教的原理来讲，也来对待自己，这样啊。佛教我们要慈悲，所以生病的时候要慈悲。佛陀教我们要面对死亡，所以生病要死亡，我要用慈悲啊。因为你怀着一种慈悲心来念佛，那你就会到慈悲的净土。这样，随缘，你要接受它啊。但大部分人不能接受过去的错误。所以别人讲我们错误的时候，有一些因果，你内心会排斥，你会弹回来。
所以我这个人我很喜欢别人讲我的缺点，但是如果别人骂我，我会觉得如果我有我就改一下嘛，如果我没有你不要太在乎，那是他的痛苦，因为他不了解我啊，我可能会给他解释解释啊，因为你不了解你误会了，所以你造成你自己的痛苦啊，因为你用你的想法在做事情，用你的惯性在做事情。所以我想佛法这个离苦得乐的方法，那悟达国师把这个藏经里面的重点告诉我们，根源在烦恼造业，所以有各种的苦，所以要升起反省惭愧心。而且各位要念下来，全部承担，就是说这里面所讲的所有的烦恼恶业苦你都要接受，没有你更要接受，我不能让它有，但是你不能说与我无关啊！念佛要以佛的立场身口意来调整自己的心态讲话语言行为，这样。所以你要是经常一直这样一直这样调整，那你在调整你就在改变这个世界了。再高的黑暗点一盏灯，这个光都能够影响，在远的地方都可以看到这盏光，这个光可以让人家脱离黑暗。所以我们越想要帮助世界，越要安定自己的心，千万不要一直不满这个世界啊，不满。因为我发觉现在有很多做太太的移民到海外，我再跑来跑去，先生对他很好，先生有钱嘛，赚大钱就移民他们去澳洲啊加拿大，小孩请他看，先生呢很努力赚钱给他啊，偶尔回去一下。但是问题这种先生大部分都有外遇啊，所以太太就不甘愿。但是我跟他说，哎，你人已经对你不错啊，啊，你看让你在国外度假，他这边做牛做马啊，他也用这样来维持家庭，对不对？因为他不能跟你天天相处，因为你变了。你不要说你先生变了，在我来看，有时候我跟他们聊聊，我刚才我刚才这些贵姓不是我不完的，我外靠戏啊，因为他们都有他们的一些问题，但是他就认为他自己很标准，条件也不错呢，他就是这样以为嘛。再一个情况是什么？太洁癖，对方稍微一点点错了，他就一直怪，一直怪啊，他就指责对方，他不了解说这个是因果呢啊，这个因果你还是要接受，你嫁给谁都一样，如果你心态不改的话。所以我认为学佛来凡事检讨自己，改变自己，就能影响别人，就能影响世界。就像各位刚刚我们故意放生，放生念什么？不是念贪嗔痴呢啊，因为这些动物就是在贪嗔痴造恶业，所以它堕落鬼道啊动物道。我们这个时候是为它念佛念法念神，念大悲咒，念心经，念忏悔，念皈依啊，整部三昧璀璨就叫我们全盘的接受，来净化自己的烦恼恶业，来帮助自己跟众生离开痛苦啊。所以当然里面有很多冥想，现在电脑很方便，打进去那冥想的解释就跳出来，那这个跳出来不是你懂，而是要把这个冥想里面所讲的这些烦恼业赶快拉回来改变自己。所以我很希望各位，我每一次啊跟各位聊，我这个人有个特点，这个人两个礼拜看我一次，我就很注意他身心有没有改变，我都注意这个心态有没有用啊，心态有没有改变。如果他跟我讲话，我就很注意这个。但是我发觉大部分人都鬼长呼呼的，我没改变，就是那个习惯还是那个，走路也是走路，那个做事态度还是那样，没进步呢啊。但是没进步就是代表没有修行，只有在外表上
拜啊，参加做义工啊，但是他没有在内心里面改变，所以他的眼神，他的态度，所以他做出来的东西就让人感觉到一样。如果老是一样，会不会惹人厌啊？叫偷呀呢。所以各位一定要让别人不讨厌你啊！这也是我师父常讲了，海涛海涛，我们讲佛法的人呢、啊，如果没有人要听你唱啊，听你讲啊，我们就可以死了啦，活着就等于死了啦，没用，因为菩萨不能够利益众生，菩萨没有活的意义啊！啊，所以一定要让自己很认真。去净化你不能说，你不要想说我怎么去巴结我老公啊，我怎么样去巴结我儿子啊，去巴结我老板啊，巴结我的朋友，让我朋友多一点，你不用为这个去努力。你要做的是什么？念下来，净化自己，开发佛性。因为你把这些不好的习惯思想消除掉，你的最好的那个爱就出来了，了解吗？啊，我们的佛性就是菩提心、大悲心、大慈悲心也，自信也。所以那个时候就像一个一岁的婴儿，可不可爱？可爱，非常可爱，童真住童子弟啊，自然可爱，我们都想要抱抱他，对不对？他用一个童真的眼睛看看你有没有糖果啊，快乐的。所以阿公啊，忙了一辈子啊，这些大企业家、啊、他最大的快乐就是看到那个纯洁的孙子，看到他那个脸就像樱桃的漂亮了。那个阿公平常老板那个脸就这样、哦、笑得像灿烂的很。为什么？因为他在他身上没有那些纷纷扰扰、是是非非，很单纯。所以各位，你修行你要让自己变成如此，不要一副看到你哎很讨厌呢，很无奈呢，你怎么还这个样子呢？啊，就像我如果一上台就，哎呀好累啊，哎，好苦啊，我不会如此，标准动作，拜佛啊，做示范啊，微笑啊，那就从这里面也希望各位找到自己。我不是在讲经说法，你想以心传心。请问你看这个师父有没有烦恼？你怎么说我有？你要说我没有，我的烦恼是你的。啊，我真的没什么烦恼，都是别人把烦恼给我的，来增加我的智慧，增加我的慈悲。啊，因为我不太喜欢烦恼，我不太喜欢，因为我觉得这个事情是个烦恼。这个不应该放在你心里面，就不能就杀，不能放在你眼睛里面，所以我就要用佛法，我唯有用佛法才不会烦恼。不能解决，赶快念观音菩萨救苦救难广大灵感，对不对？啊，不能解决，赶快就窗户打开，再做个烟供，这样就好了。因为把心放在一个好的利他的，因为所有的痛苦来自于为自己想，我怕我失去那个，我怕我掉了那个，对不对？你就转为一个利他的，你就超越自己的烦恼。因为有烦恼就不能帮助别人。所以我再问一遍，海涛法师做到现在有没有烦恼？有没有给你烦恼？没有。我现在在煮一顿饭你还可以吞得下去就不错了，这样、好吃的佛法像食物一样，法如甘露，喝得下去，吃得下去，觉得好吃啊、就是清凉。哎，我心里有一点烦恼，结果我念念佛，听听佛法，没烦恼。所以我在这边一直要建议各位，不要再增加别人的烦恼啊！你儿子做小偷，做小偷先忘了，吃饱了没有，对不对？啊，如果说先安慰他，等他心里觉得没有抗拒的时候，没关系，缺钱跟爸爸说，对吧？以后怎么办？了解吗？以后怎么办？我很佩服我妈妈。我妈妈虽然没有读很多书啊，小时候我们家
有人拿东西的时候，他就很冷静，因为他不想生气啊，他是想怎么样解决，让他以后不会再发生这样的啊。但是如果有人脾气暴躁，马上就骂啊。那如果我们做错，我妈妈也不生，她就是先哭，再哭，我们就不好意思了，因为我们就是很疼妈妈的人。啊，太哭哇，这个问题严重了，对不对？会让妈妈哭啊，真不好啊。所以这是一个很智慧，这个不是读书，智慧的方法。当然了，但是他碰到我爸爸就没办法，对不对？欠债啊，他就对我爸爸他是抗拒的，所以他就不会处理。那对儿子他是接受了，所以他可以处理啊，他不会用打骂的方法，我就先接受再说。所以当然我妈妈也跟我说过，她就是不希望我们做孤儿，不是因为我妈妈早就离开了啊，但是我妈妈说她小时候就是因为爸爸离开，她就自己比较孤独吧，她就不愿意她再离开啊。当然我也没办法解决他们夫妻的问题了啊，但是我只能说在我这方面不让我妈妈因为我而操心，这样就好了啊，因为她也过得不是那么快乐了。所以我想在这一点，当然所谓讲佛法，我曾试着跟我妈妈说如何去接受你跟爸爸的因果，但是因为她对佛教没有这个概念，如果一信佛法的你跟他讲他就会听了，为什么所以你要接受。但是如果没有这个圆满的信心，我们只能这样来念佛回向。对，你不要烦恼，你儿子不听你话，你先生太太跟你不能沟通，你就念佛念法念身，这是一个最好的力量，转化他的心，转化他的业。那你会发觉原来这个所谓的烦恼就变成你修行的助缘，转烦恼为菩提，但是不要被烦恼卡住了，心里要保持永远永远如小朋友一样的啊，这样子的热忱啊，单纯啊，接受啊，很好奇啊啊，千万不要觉得就是抗拒它。所以那一天我去一个地方，已经晚上十点了，准备睡觉了，那个居士很认真帮我们布置啊弄啊，师父你会不会饿，我去买披萨给你吃。那我旁边就讲不要，我说好味好味啊，师父我们不吃饱，给了快了笨了，人家忙了老半天，他已经计划好了要怎么弄给你吃，你要有一点他心通啊啊，我交代等一下来还想说哇好好吃，吃多一点给人快乐嘛，这个心理学要学一学啊，因为他已经都按照他的计划好了，对不对？但是你要开始体贴一点对方嘛，如果说吃完这个披萨可以做生意赚大钱，我看吃10块我们都吃了，古时候的再难喝的酒也给他吞下去，对，那要，所以做过生意跟没做过生意就差在这个地方，懂得委屈啊，配合对方，但是动机是不对的。现在又懂了佛法，动机是无所求，但是行为上还是委屈、忍辱、接受。所以我刚刚在跟我们湛江法师讨论，我说：“师父晚上跟很多信徒吃饭，你们应该坐在旁边。”No， 我吃五。十五哦，我说这个是对也是错，站在解脱道像是对，站在菩萨道要令众生欢喜啊！人家准备一桌，你看还给我们出家人只有两个吃，其他都十五啊，十五还没关系，没办法跟你们出家人亲近了、啊，他干嘛跟你吃饭？他跟你聊天啊？什么时候可以跟海涛法师聊天啊？对不对？啊，跟大家聊天讲讲，那当然我要陪啊，我刚讲完再陪啊，玩宵夜场继续说，对不对？因为他才可以有机会交流交流，这个交流对我帮助很大，我可以你想因为了解所以慈悲，你可以了解众生的苦啊，
啊、哦，做男人的苦，做女人的苦，有家庭的苦，小孩的苦。我最近常讲，家家都有一本很大的《金刚经》啊，慢慢念啊、哦，啊、哦，然后你要听他讲《金刚经》啊，苦啊，要有空性啊、哦，但是他就是执着那个有，所以他就很痛苦啊。但是你要懂，因为我们学佛呢，就是要。接触众生，这个法才有用啊，对不对？所有的药就是要去面对，所以大乘佛教啊，它比较重利他，让众生高兴，这样啊，凡事不要为自己想而已。那这个就是在修行，这个就是一种忍辱慈悲，这样就可以累积很大的资粮。就像我现在跟各位讲话，请问是我是在说法还是在聊天？什么说法？聊天兼说法。聊天是大家没压力，那里面我没有半句废话啊。那你必须要培养这个习惯。聊天里面，阿公跟孙子都是聊天聊天，但里面法就给他了，对不对？啊，因为你要慢慢跟他协调啊，慢慢拍着他的肩膀啊，赞叹他，对不对？布施啊，爱语啊，劳役他，力行啊，对不对？站在他的立场叫同事啊，他接受你了，接受你了，慢慢就告诉他要怎么做啊，跟你爸爸不要讲话这么冲，对不对？啊，要怎么怎么讲，你不能去讲说是你爸爸错，你然后又加入战争啊。所以各位，在这一点，我觉得我出家以后，我就原来我从来不加入战争。这个太太说她老公错，我都是笑笑，目的要告诉她是你错，不是你老公错，因为你改了，他才会改，这样啊。啊，身体生病不是身体错，是你错。啊，你的念头、你的动机造成这个压力。然后造成头痛、脚痛、骨头痛、酸痛、癌症，这个都是心念造的业所得到。你一直排斥它，一直排斥它，生病可不可以开悟？可以啊，透过病，这个已经提醒你了，你的身体已经提醒你了，你的心离开了，四大不调了。你想风调雨顺，你现在风不调雨不顺了啊，因为你没有把心。调好，没有安住在空性，风就是风不调雨不顺了，所以要忏悔，要回光返照，要反省。但是我们很有福报，很多人也会忏悔，但是我们有就近的佛陀给我们圆满的答案。你把心回归到法，对吧？回归到佛陀的心，佛陀的想法，觉醒的心态，这样。佛陀告诉我们，这是一个业报，你要接受。佛陀告诉我们，要借这个机会消除我执。佛陀告诉我们，借这个机会慈悲。啊，佛陀告诉我们，借这个机会承担起对方造恶业的苦的菩提心。那我们要借各种的情况来做修行，煮饭、穿衣服、走路、上厕所、生病。都怀着佛陀的心，当愿众生，怀着利他的心，也借过这个磨练来消除自己的个性啊。当然了，就我而言，因为我这个人，我认为我们的目的就是让对方快乐，那就是佛教的快乐，就是消除他痛苦的因。所以我每次看到一个人，我都会去想他的痛苦来点在哪里。那我如何这样绕一圈跟他点一下说一下，因为这是我的责任啊。就是说出家人被人供养，那就吃个水果喝个水，我们都为他讲对治法，就是对他有帮助的，希望他能够离苦得乐啊。他要赚钱，那赚钱心态怎么调整啊？不管他要做什么，他只要找到那个他要快乐，到知道快乐的因是什么，你要改变你的心态。那当然就有机会给他提醒一下。当然我也碰过，我讲三句话，他讲十句话，那我都供了。他倒过来跟我说法，他想要讲他的主观的，他认为这个就很难沟通，
很难沟通。所以我想各位，你无论人跟人之间，各位有夫妻关系啊，兄弟姐妹啊，你就静静的听他们说了，不要一下把它弹回去啊，不要一直强调你的想法，听吧。就像我以前早期我们没有车子坐，我都坐计程车，一上车司机就要跟你说法了啊，你要好好听，不然等一下车会乱开啊，听听听听听，了解司机的心声啊，然后呢等他有一点累了，你就插一两句，对不对啊，希望对他有帮助了。那各位要开始这样练习练习，不是说你要你啊，所以一个人很主观跟你讲话的人，一般他跟别人都合不来，因为他到处都是这样主观。一般他婚姻很容易离婚，因为他坚持己见啊，就很容易两舌，会把自己的想法去批判这个人事物，他就会格格不入。所以佛陀要我们学观音菩萨这样学习，请听听听，从这里面看哪一点刚好可以把给这个油倒进去，哦，倒进去滋润一下。那个时候如果我们在听的时候，你要观想我就是观音菩萨，求观音菩萨，他对方已经把他所有的答的资料资讯给你了，我求观音菩萨如何把这个东西懂得让他怎么排列，就不会痛苦。我们自己的思维有限，就是我们自己的智慧有限，但是佛法无边，大乘佛教在于这个佛法无边，法力不可思议，佛号不可思议。所以当我们去处理这个事情，你不太会处理，你就先念个南无阿弥陀佛，南无观世音菩萨，对不对？求佛菩萨加持我，因为我的动机是希望他好，希望跟他和好。那个时候你本来会骂他，变成不会骂，因为佛加持你啊。所以我以前很喜欢基督教在嘴巴画个十字架的啊，因为我要用神的想法来跟你讲话，就像我们出家人一样，嗡阿哄啊，嗡修利修利，就要把自己的口业调整好啊。所以用本来把杜巴巴要说好，让观音菩萨加持我的嘴巴，那我讲出来的不离开观音菩萨的教法，但是不要表达自己的。那观音菩萨没有对立这两个字，对害人跟受害者他是冤亲平等的，对快乐跟痛苦他是冤亲平等的。那各位必须透过帮助别人，不是说观音菩萨为什么你一直帮助别人这个慈悲，你才可以达到究竟的智慧。你不能讨厌对方舍弃对方，但是你帮助别人的时候千万不要让他恶化，你要因为他恨对方，你要教他对方对你也很好，然后你也可以改变你自己，你不能站在哪一边啊。因为一个男人有这个问题，一个女人有这个问题，他们有各自各自的因缘果报心态，那你要站在两边啊。所以我那天跟那个小朋友说，妈妈就是因为太爱你，所以你没办法跟她沟通啊，只是妈妈用她的想法来爱你，用小朋友的想法来看妈妈啊，当然你要跟你妈妈沟通咯啊。然后我想夫妻也一样，所以当我是出家人，我的本怀必须对众生慈悲，那我必须站在一个慈悲心，而不是站在一个利用对方啊，或如何如何，或是要强压我海涛法师的法门给你，我没有法门呢，你就是我的法门，我从别人身上去找到那个方法。所以在我的观念里，没有汉传什么藏传南传，也世间的好的方法都可以拿来用啊，这个方法可以让我们不头痛，这个方法可以让我们喝到的水更好，都好。所以万法都是佛法，但是你要取它的精髓来用，但是你如何取它的精髓，所以你要了解它，你要接触它。你不能说插花跟我难种没关系啊，所以我每天一上来就在欣赏这个花，这个不知道谁插的这样哦，像这一盆花是努力插，但是它没有学专业啊，
因为专业一定会怪怪的，这样才显现专业什么潮流的啊。但是你要去，你要对每一个东西都有一个思维哦。但是感谢这盆花，愿插花的人、看花的人都得到法喜啊，愿花的美展现出来。那我们人要变花，够要修这个。我经常讲念一下片观，就是说你要一个人之所以简单的说，礼拜六礼拜天今天不用上班，牵着孙子去散步，快不快乐？其实还是那一条路，只是你上班从来没欣赏那一条路啊。我们出家人就是出家没事干，干嘛？禅修。所以我每次在机场等行李，我这边走来走去，一方面可以运动，二方面我可以禅修，因为我在念咒，走来走去啊，所以在那边思维这样。因为就跟那个合为一体，希望整个机场飞机都不要掉，所有人都快乐啊，所有土地都我们一起融为一体，融为一体，不要格格不入。也就是说，各位和尚，和尚以和为贵，就是说你到哪里就要融在那边，跟他们合在一起。就像各位，我在跟各位聊天，我就希望我们大家合为一体，没有对立啊，大家心连心，互相把这个合起来，融入佛陀的心啊，融入净土的心。那你要有这个动机。所谓片观，刚刚讲了，我看到花啊，所以整个世界都融入花的世界，这样。因为你那时候至少脱离自己，脱离自己，因为这个我是最大的麻烦啊，融入于众生，融入于世界，那你就找到真相，真相。所以你会要求自己漂亮啊、健康啊、赚钱啊、被尊重，那是个压力。那这个花，自然它有生命有灭，这个冰块，所以各位你要跟冰块合在一起，好好看到它怎么变化。啊，你要去欣赏世界怎么变化，欣赏人怎么变化。所以释迦牟尼佛就是看到人的生老病死而开悟的。但是一般我们是抗拒，是你在生老病死，没有他生老病死，我就生老病死，我原来我会这样。生老病死苦从哪里来，如何解除？那众生的生老病死怎么办？那你不能一直想我要读书，我要赚钱。特别各位要，不管你要成为什么样的工作人员，不分在家出家，你要对所有世界人事物的这些因缘变化很熟悉、很关心。那你要学习融入它。那看到一条狗，你要融入于狗的心态、狗的想法。哪一天你可以跟狗沟通，你也会同情它的痛苦。一般人就是吃肉的时候没有去想到它的苦。现在如果现在有一些网络，那我们看到一只牛啊、猪啊被杀，猪也会掉眼泪啊。你想要它苦，你心就升起悲心，不想要吃它啊，想要去帮助它。所以，那各位要学习这种融入的啊，就像各位刚刚拜三昧水忏，我早上虽然没有来，我在整理东西，我就播电视直播呢，对不对？我们湛勇法师八关斋戒，对不对？忏悔拜忏，因为我要融入，因为我边在写牌位，希望各位超度啊，大家的拜忏，消灾的消灾，拔度的拔度，而且融入于世界每个角落，这样啊，不是电视把功德带到那边，是心态把功德带到那边。这个电视现在所谓卫星全球直播，他就是希望对方去看到电视，这个友情去看到电视，把我们的法喜放在他心上，也把他的法喜散播给别人。我在这边讲一个重点，所有的快乐不离开你的心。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的净土，阿弥陀佛的功德在我的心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然后散播给大家啊。我们念大悲咒，那么恨了当然大悲观音菩萨所有的功德，大悲咒的功德在我心里面，透过我的心，然后转化对方的烦恼，以大悲咒的各项的功德让对方永离三途，具足财富，变财无碍，发菩提心啊！而且往生者随愿往生，那么恨了当然就融入于给对方。
所以各位，你的心要随时这样转换转换，你的心不是卡在一个我执法执一个个性习性，因为你随时叫阿摩罗果，阿摩罗果之你的心就像一个马吉啊，对不对？随时配合对方捏出来，随时配合对方的颜色展现出来。所以你的心要保持在无我的清净的无所求的没有压力的状态，让佛的心透过你布施出去。哎，念佛念观音菩萨念欧玛尼贝美吽，所以念一下南无宝寂如来，所有动物安享天年离苦升天，南无不动如来，所有恶道有情贪嗔痴有情堕胎流产受苦众生同生妙喜净土，南无无量威德如来，所有众生同享安乐同享甘露同生净土，恶鬼升天。我教各位这样，不管你念哪一尊佛，你不用念太快。南无阿弥陀佛什么意思？最好把四十八大愿念进去，背一下。哦，念阿弥陀佛，这边念，对方听得很高兴。啊，那如果对峙你呢？你这个人个性很急，南无阿弥陀佛，叫我不要急，这样。南无阿弥陀佛，我会微笑，这样。啊，你要一直练习自己。比方说我阿弥陀佛念一万遍了，一万遍还那种脸，对吧？你根本没有，你好像没喝到水哦，这样啊？啊，一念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的力量在你心里面，这个比这样是代表心和转化你整个身体。消业障，健康，心在极乐，对不对？当下走往生，因为你现在在极乐世界，你才可以让往生者去极乐世界。因为往生者是透过你把阿弥陀佛的力量给他，这样。这一点，众生跟佛要合作的，啊，我的心要跟佛合作的，所以我的心也很重要，佛的力量更重要。但是没有我的心，佛的力量展现不出来。啊，而且可以帮助众生，心佛众生，通通得到快乐。所以各位不要无聊，在任何地方就开始念佛，开始持咒，走在路上、开车这样。啊，你整部车变阿弥陀佛，你走过去的散发出来的空气都不是阿弥陀佛的空气，因为你心里在那个状态。请问，一个很复杂的事情，很烦恼的事情，你用你的想法去骂他，去抵触他，去保护你自己，跟对方对立，那你叫凡夫，伤害对方，为达目的不择手段。啊，对方虽然现在被你压下去了，心里是不满的，但是碰到这个事情的时候，心里在念佛，用佛的心态、佛的语言这样叫，不是你。最怕就用你的想法，记住啊，最怕。啊，我们学佛就是要颠覆自己，我们的邪见、我见，我们要全然交给佛，全然交给如来，他什么想法，他怎么做，这样。所以你必须念一下，老实念佛，不离念佛，啊，那展现出来是什么？就菩提心，佛的心就大悲菩提心，怎么样的去？所以各位不要排斥对方，如果你对这个做坏事的人、讨厌的人故意搞分裂对立，那你在伤害你的心，就是因为他不圆满，我如何保护他、跟他沟通让他圆满，你就不浪费这个事情。如果你指责他错错错错错，那你就伤害你自己，对对方也没帮助。所以要有一点耐心，要继续念佛啊，继续用佛的思维。虽然我现在在讲话，但是我是用佛的思维在讲话，我不敢用我的想法啊，因为我就是要开发佛性的人，我要保持菩提心的人，所以做什么事情不要起心动念，起心动念，坚持己见那个习性，压住别人，或是害怕，所以那个都是妄念，对不对？错误的。你要赶快拉回来，
无畏，因为你念佛就佛所有的力量，一切善根都是为了布施给我们。当你念佛诵经持咒的时候，那各位要掌握这个重点。生命的力量来自于爱，慈悲的奉献究竟帮助众生离苦得乐，所以生命电视台带着大家吃素、放生、施食、救苦救难，到处去利益众生。愿大家多护持生命电视台，让佛陀的智慧、让佛陀的大悲心充满这个世间。护持正好19965232，19965232，户名生命文化基金会。大家好，我是防疫医师严家贤。大部分的 COVID-19 感染者症状轻微，经休养后可自行康复。为了将医疗资源留给重症患者，若您经检验为确诊个案，请您先留在家中，不要离开，等候公卫人员通知。在家中请单独一人一室，避免与其他同住者接触或共用卫浴，请佩戴口罩和注意手部卫生，并使用稀释后的漂白水或酒精清洁经常触碰的物体表面。若出现发烧症状，可使用退烧药缓解不适。若出现以下症状，请立即联系119卫生局或1922依指示就医。就医时禁止搭乘大众运输工具，也请记得电话联系您的密切接触者，请他们自我隔离并健康监测。指挥中心关心您。护持功德殊胜行，无边胜福皆回向，普愿沉溺诸众生，速往无量光佛刹，十方三世一切佛，一切菩萨摩诃萨，摩诃般若波罗蜜。